尊敬的面粉们好，今天你们赚钱了吗？笑死我了！昨天到今天，币圈又大跌了，比特币跌到了18000美金出头，而以太坊呢又跌回了1400美金。不过呢，面具人和我的观众会员们还都是赚到钱了，为啥呢？来，各位回想一下，这几天的行情是不是完全在我的预判之内？哎，大家可以给我留言做个证啊，尤其是看了这几天节目的观众朋友们。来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昨天看我节目了吧？前天看我节目了吧？哎，我前天、昨天是怎么说的？我是不是一直都在给大家强调，合并刚开始的这种利好无法支撑多么强大的上涨的，并且呢，庄家们、矿商们都准备再给大家下套呢？很可能就是合并之前、合并开始的当天，哎，拉上几下，然后呢就给砸盘。果不其然，各位，现在你们看看以太坊 ETC 是不是像面具人我说的一样，拉到了一定程度了以后，让韭菜们都误以为，哎，看起来不跌了呀，大利好呀，真的是要涨了。来，韭菜们都进场了以后，立刻直接一根阴线给你砸下来，统一性的、整齐步调的、大力度的砸盘，是不是？让面具人我判断准了吧？你们可以把昨天、前天的节目再翻回去看一看，尤其是今天新来的新观众朋友们啊，你们可以回看一下我前2天的节目，验证一下，哎，你新认识的面具人我准不准？牛逼不牛逼 ？OK 不？那至于面具人我是如何判断到这种行情的？其实很简单，我就遵循3个维度来分析。这3个维度，你们要是学会了，以后再操作交易的时候，成功率会大大增加的。今天我就会给大家分享我的操作经验是哪3个维度。然后呢，我还想说一说宏观经济的问题啊。最近美元涨得很厉害，已经涨到了近20年来的最高点了啊。那人民币可就有点惨了，人民币跌的比较多，马上跌破7了啊。在节目最后，我还会给出一定的行情预判以及我的操作思路的。哎，今天节目的内容量比较丰富啊，大家仔细听好了。哎，节目开始之前呢，请检查一下你们是否打开了屏幕下方的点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否则呢，错过了面具人的财经讯息、政治风险预警，而导致你们没赚到钱，或者是被政府的恶性政策割了韭菜了，可不能怪我啊！以后呢，我会在每期节目中间随机说一个数字，你们听到了这个数字，在留言区回复数字，包括你的狐狸钱包地址，我就会从答对的人当中随机抽取1名，直接给你转账奖钱。那为了公平起见呢，你们的留言暂时隐藏，3天之后我会把留言显示出来。那顺便把今天的这个节目转发分享到3个平台以上，截图发送到我的邮箱，就可以参与抽取这个月的 NFT 大奖了，是价值0.1个以太坊的 NFT 哦，都是真金白银。大家仔细听好了啊，数字可能会随机出现在节目当中的任何时间节点。想要参加奖品，想要得奖拿钱的，仔细听好。好，先来讲一下宏观方面的啊。哎，我有点感慨啊，这几天哎，美元大涨，是不是手里面有优的？嘿，最近一段时间，就算没有交易，只是空仓啊，都能把钱赚了。现在美元指数暴涨，那么带来的结果就是其他国家的货币兑换成美元就跌了嘛，对吧？美元更值钱了，别的货币没涨，那就相当于跌了。这一直以来就符合面具人我说的啊，美国既然没有办法再往前一步了，那大家都比烂嘛啊！我的经济涨不了，那我经济亏损，我会让你们亏损的比我更惨一些，那我就相当于我增长了嘛，是不是？澳元、日元、英镑、欧元现在对美元都吃亏，人民币就更别提了，人民币对美元马上又要跌破7大关了啊！其他的我就不细说了。这些其他的币为啥跌啊？里面涉及的因素太多了。但是你们要知道，美金为啥涨呢？我就这么说吧，各位，这几天人民币跌破了7了，我估计手里面有优的小伙伴们都开心死了啊！炒币没赚到钱，可是呢，
哎，手里面就握着 U， 只是把手里面的 U 现在套现了，还能赚不少钱，比存银行1年的年化还要高呢。好，这个话题就说到这儿。你们要考虑一个问题啊，我们从这个话题衍生出来一个现实问题，那就是美元为啥涨？涨的好处，哎，你们心里面就不言自明了吧？U 放在手里面仅仅是变现一下就涨了不少，人都是逐利的，那美元更值钱了，大家就都会选择把钱持有成美元，那么美国就又赢了，等于美联储把其他的国家都给割韭菜了。不过散户们是不太会关心什么爱国不爱国的啊，他不关心哪个国家对与错，他只关心自己手里面的票子值不值钱，这就是美联储要达到的目的。一旦美元强势了，而且流通性广，那么美元必然是最好的价值存储资产，其他的投资产品和美元相比就会黯然失色。所以呢，美元涨，其他的资产都会跌，而加密货币当中所谓的那种避险资产的炒作也就被破灭了。其实加密货币是最不避险的啊，很多人会顶我一下说跟我犟嘴嘛，说 USDT 可以避险，那 USDT 能避险还不是因为 USDT 和美元挂钩的？想明白了没？好。这是宏观啊，我们再来讲今天最重要的环节，那就是为什么我的判断的准确率高，尤其是这次以太坊的升级合并事件啊，完全是按照我给你们的剧本去走的，是不是？那为何面具人我就能把这个剧本给猜中了呢？我在节目开头给大家提到了3个维度，其实这3个维度就是我长期说的大环境，也就是政策面，然后呢就是资金数据，最后也是最重要的，那就是交易心理。这类话题我经常会在节目当中提，有心的观众朋友们可能会做笔记，把我说的这些精华关键点给记下来。那粗心的观众朋友们，来，我今天给你们仔细的讲解一下我的思路啊。你们在判断市场涨跌的时候，从这3个维度去考虑，准确率就会很高。首先我们来讲一下政策面啊，面具人给大家说一个世间真理，那就是在这个世界上，只要有政权存在，无论是资本主义还是共产主义啊，民间的任何资本都是无法与国家机器对抗的，尤其是当科技越发展，那么民间的力量也就越来越弱，民间会越无力反抗政策，因为权贵们已经控制了军队、媒体、教育、医疗、洗脑。你觉得你韭菜你生下来你就被洗脑，你所有的东西都被控制着，你还能反啥抗吗？你还不像古代啊，资讯不发达，消息不流通，而且呢这个也没有热兵器，权贵们和平民的差距不大。现在可不一样了，权贵们和平民们那是天壤之别，阶级会越来越固化。各位，我想问你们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，那就是盛世的贫富差距大，还是战乱年代的贫富差距大呢？来，大家留言告诉我一下，聊天室里面、留言区里面说一下，盛世的贫富差距大，还是乱世的贫富差距大？我看一看啊，你们都怎么说的？这个答案很简单，我不用直接告诉你们，聪明的人就知道哪一个贫富差距大了。不管盛世乱世，你们只用明白，政府的政策一旦是制定好要收紧民间资产，那你们就不要抱有任何幻想了。听什么民间大佬给你们洗脑说哪个币能对抗政府了，怎么地了啊，能成为全球化资产了，那些话术只是为了套你进场，他们赚钱的说辞罢了。你们不信的话，来，各位，你们可以去试一试啊。你无论是在中国还是台湾、美国啊，来试一下，你反政府，哪怕你只是嘴上说一说，你都会有麻烦的，更别说打造什么对抗国家政权的金融体系了。
是不是？所以呢，你要能看明白现实政策，看明白人类的阶级、权贵们和韭菜们的差距在哪儿，这是你做金融的基础。你连现实都看不清，那你就别说是想从这个现实里面去赚到钱了，因为你看到的东西都是假的、虚的，你怎么可能赚到钱呢？好，在这个基础之上，你才能延伸出来啊，做有意义的数据分析。否则呢，你连基础都没有，你看到的数据也都是假的，没有任何意义啊！地基都没打好，你还想盖砖盖楼呢？楼盖2下就给你塌了。大家都是在这个政权体系下、社会规则之下、金字塔之下去运作的。你想在这个金字塔当中改变自己的阶级、赚钱，你就得先明白金字塔的规则，找到这种漏洞，你才能做小动作爬上去。明白了没？现在呢，我就要讲一下第2点啊。也是我分析当中的权重比较低的一点吧。其实这一点我不是很在乎，但也确实很有用，那就是数据分析。市面上的资金流向非常重要，这也就是我昨天说的，交易所的存量以太坊上升，这就反映出了是有人买，但是存量也上升了啊，币价上升了，证明有人买，存量上升了，证明这些币啊，还并不是被作为长期投资来对待的，啊，那就有可能是给大家造成一种假象啊，比特币涨了，以太坊涨了，但是他们的存量也上升了。很多人新手啊不看存量，他只看币价涨跌，就会造成假象是，拉盘了，好，实际上这种拉盘就是假拉盘，因为拉出来的币随时都会被抛售。而且你们还没考虑到那些场外的暗桩们提前准备好的存量币啊！而且你们在分析币的涨跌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买量以及买入单子的数量和单价、单笔金额以及总量、交易量啊，这都是你分析接下来涨跌的基础。但是面具人，我刚才也说了，数据分析在我心里面啊，做交易的占比重不是最大的。在我心里啊，如何能分析行情，如何能把握市场，占比最大的就是交易心理。面具人，我最不在乎的就是各种花样繁多的什么技术。对，技术固然重要，但是任何技术都是由人为控制的，为人服务的。所以呢，你不管是什么项目、什么盘子、什么行情，它一定都会受人性心理的驱使。一旦你们能熟练掌握前2点了以后，再结合我现在说的最重要的交易心理，你就很容易能掌握大局。其实人性都是贪婪的，越是底层的人，越是容易把事物想得很美好。其实不然，你们仔细想一想啊，这个社会金字塔里面啊，越是顶层的人越没人性，越是底层的人越喜欢做梦。上层人造梦，底层人做梦。中国梦嘛，你看习大大整天给大家说要做好中国梦，结果呢，你看习近平上台了这么多年，中国人也都在做梦，反而呢是把自己的日子做梦越做越苦了，是不是啊？这也是我前一期节目吧说的梦想跟做梦的区别。但是没办法，底层人就喜欢做梦。你作为一个项目方，你作为庄家机构，你最基本的基本功就是给这些人造梦啊。他们的目的就是来，大家把这个事情想得好得很，给你们造梦，榨干你最后一颗铜板。你们记住了，做交易的时候，你一定不能站在自己的角度去思考问题，你要站在上位者的角度去想，这样你就能判断出方向了。比如说，我是庄家，现在政策不好，资金成本又高，我何德何能把盘子拉那么高呢？而且我拉盘是为了啥啊？赚钱呀，对吧？我这一拳打出去，
我首先得把拳头得拉回来，是不是？我拉得越高，我这一拳打下去的力量也就越大，对不对？哼，散户们他只考虑好的一面，你不考虑坏的一面吗？你不考虑人家为啥这么做吗？而且还有一个关键因素就是，散户们他自己的承受力也是有限的。散户们不会考虑庄家怎么做，但是庄家们会考虑你散户怎么做。散户们在现在全球经济紧张，各国政府都在右转高压政策压榨韭菜，对吧？加息，散户们必然他的经济会越来越紧张，他们的生活压力会越来越大。那当他们的生活困难了，没钱了，也就会受不了了，把手里面的币再割肉吧，套现吧。没办法，我现在没钱，我活不下去了，先满足生活为主。所以呢，所谓的加密货币的各种什么收藏呀、避险资产的属性也就会越来越差，越来越被套现。而且现在市场不具备暴拉的环境没有哪个国家在放水印钱，而且呢，就算是放了水了，印了钱了，你能保证这些钱都进到币圈吗？都进到你所谓的这个币当中吗？保证不了吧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你们看结合以上3个维度，我就能预判到 ETC 的盘子小，好啦，它的涨幅大。以太坊在合并开始的涨幅最大的极限，也就是15%。如果你们怕踏空，买也可以，但是要设好止损5%左右，因为它一旦下跌，跌幅绝对会超过5%。庄家们都非常的凶狠，他们想要赚钱，而且他们也明白市场支撑不了多大的上涨量，如果拉太高，等于就把自己葬了。所以呢，你们看不管是比特币、以太坊、ETC 盘子小，所以它好拉，它的涨幅最高，一天拉了30%左右，而比特币和以太坊只拉了5%、6%、7%吧，差不多就是这个幅度。然后呢，就一瞬间给你砸了至少8%以上，对吧？那 ETC 更惨，小盘子更容易操控，涨多少给你再跌多少，跌回来。各位，这是我昨天、前天都已经说了好几遍的行情预判了，事情是不是按照我给你们的剧本在发展的？而且我长久以来一直警告大家，不是大顺风的情况下不敢开合约，小心点儿。各位来看一看这几天的盘面，再看看我的节目，是不是几乎每个细节都被我判断准了吧？而我预判准的原因，就是你们刚才听到的这3个维度结合起来去判断出来的。那我再给大家判断一下行情吧。既然我能判断的这么准，那各位可以再印证一下，我在接下来的几天还能不能准啊？我虽然不敢说我10次能判断9次对但是能判断个6到8次对，我还是能做到的。我认为接下来尤其是最近的3天，最多到5天，在这3、5天之内行情可能还是会比较危险。而且你们还要想一下有些消息还没放出来呢，那就是这个矿池那个矿池某个矿池崩盘了，要被清算了，要抛售币了，某个矿池怎么地了，要把所有的资产清算了，那一定会造成下跌的。所以呢，这几天我决定先躺平，不会频繁操作。如果操作的话，最多也就是娱乐资金，除非是有一些特殊的关键的机会或者节点当然了，这种消息都是即时消息，我没办法准备几个小时的节目录给你们。如果你们想要学习更多的交易知识，包括获取最及时的点位消息，那就请下载 Line 或者 Telegram 搜索添加 ID Maskman118 办理会员入群手续，或者呢你们可以去加那些什么靠着技术指标呀，靠着吹牛逼过日子的博主的，算了，祝你好运吧，拜拜。